你以为他为什么帮你？因为他喜欢你。你在说什么？他是我老师。哎。你以为他真的把你当成学生，当成朋友吗？他一直都在喜欢你。他喜欢我这么多年，不跟我说。你要是早知道，你也不告诉我。那是因为我之前对你有信心。 但是我现在后悔了，我真的是脑子秀逗了，我才愿意把你留在 MH。我看你真的是为了让我辞职，什么话都说得出来。我不想跟你讲。将军，哎，你什么态度呀、啊？我就是态度。我是为你好。 哇,哇，好香啊！看看今天这个色彩搭配，明暗分明，啊，简直是！先吃哪个呢？先吃个牛肉吧。嗯，哇，好好吃啊！真的，真的是，我就崇拜我自己的厨艺，太香了，真的。 好鲜美，好美味啊！哇，哎呦，哎呦，这肚子怎么能突然那么疼？哎呦，肚子疼，肚子疼。 我还以为江大小姐今天要窝沙发了呢，看来你还是喜欢床呀。我凭什么睡沙发呀？这是我的床，这是我的被子。过去。你干什么呀,什么呀？楚河汉界，划江而治。从今天开始就这样睡。你要是敢越界，你死定。 将军，哼，你让我过来，我还不过来呢。哼，你要是过来了呢？我要是过来，我就吹跟旺财睡。谁过来谁猪。谁过来谁是猪。哼，你你玩真的是吧，将军？你被子睡着，你就给我一个毯子。啊你，真是狠心。我也要睡被子。 干什么？你还给我！你还给我！我盖被子，我，你会盖被，子还你！真我！就不让下去，让你承，我，我下,下去！不许越界！将军，你太过分了！好，好，越界就不越界。 谁越界，谁是猪。